我们打算把这个遮阳帘打开之后，等会儿不是下雨吗？接点水，洗个碗啥的。哦，可能最近我出门啊老缺水，所以老天一看我这个，是不是得来点水啊？这个解释可以，对吧？我觉得我等会儿可以往前开一开，对。但人少点吧，反正等会儿人少点的时候，我把这个往前一开，它不就？我先没事儿，现在倒是可以伸出一点没事儿，就这点刮死它也刮不走，这点我还是有信心的。还要是这点就给我刮断，我没办法，那我就会下次去车厂给它拆了。做什么遮雨帘？可以，这一点是肯定没问题的，但你这个有点危险啊。不过你这还好，毕竟你这个车身上，哎，不用伸那么长的嘛。对，再往回缩一缩，越缩的短，它抗风能力越强。你再往回缩。啊，哦，这就是我们的晚餐了，大盘鸡。我这有点多吧？今天晚上我们吃鸡吧。还要重新拌一下，所以等会儿要用辣椒重新拌一下我们昨天买的这个熟肉。它那个地方拌的水平太次，只有醋味，没有什么对醋蒜味。我们要搁点辣椒啊什么的。看这个天啊，现在已经阴成这样子了，满天都是乌云了。看样子今天晚上好不了，估计得下。这毕竟我来了嘛，怎么意思也得下点儿。要走了，他们要过来，他们可能也要住停车场啊，搭帐篷。摩旅的。哦，进来了，好激动！哇，你们车上人好多啊！你多少人出来的？6个人啊！3大3小。对，先下去。来，这洗手间在前面吗？洗手间在那边，对面，就那边。要开饭了，我这个里边的东西啊，它总往这个外边掉。哇哦，晚餐开动了！今天大盘鸡我们没煮拉条子，因为天气好像快下雨了，所以煮的是，这不是在下边，泡面。军哥说是很好吃，这东西超级香。那果然还没有煮烂那种的。对，可以，相当好。昨天又重新拌了一下，果然是好吃多了。昨天只有醋蒜这个味道。吃到一半，锅不见了，又回锅去了。在这边，因为刚才煮的那个面啊，实在是太好吃了。所以又加的煮在底部了，面比鸡肉好吃。来吧，再等待一下，使劲转，因为使劲转容易把这个缺折。要怎么弄现在？没事，不用管，没事，就一。对，我这个就伸出这么长，这点风扛得住。就那天风都没动啊，没事，就那天喀纳斯那风到这儿也没事，这么长。风有点大。是这样。不还好，你看这个风向全挡住了。因为我这车挡了很大。对。停了。哎，干嘛？泡面好吃。我觉得泡面比鸡好吃。不行了，吃到一半，这个天开始变成这样子，看着天还挺漂亮的。哇，就是风有点大。我们刚才把这个手不要换。我们刚才把这个遮阳棚收了，因为上次不是给我们刮断了吗？今天你看那个旗子，可能也就是这样子了。赶紧吃饭吧，趁雨没来。别怂啊！收了，别怂。收了，继续吃，赶紧吃。趁下雨之前赶紧吃。其实我已经吃饱了，再来点。说点下酒菜了。对。我也觉得这个泡面很热。急迫的，我们现在在收东西啊。军哥现在在快速的洗碗，我们要收拾了。你要不好弄的话，你让岳龙帮你。给，你直接用这个冲就行。我把这个水给你打开。让岳龙帮你滴一下。啊，对，你要往上拿什么？刚上车，这个刚才急匆匆的收拾了一下，外边现在的风雨都来了，果然跟我猜的一样，会下雨。
那我在车上要做什么呢？只能是干这个了。来吧，这是老天赐给我娱乐的时间啊！那隔壁的车友还在吃饭，我们把镜头找出来。上天赐予我们的机会，我们绝对不能浪费啊！这是要开始我们的手工作业。又我送一个镊子，这镊子我已经有了呀。那我们再拆一个吗？还是把原来的拿出来吧。好，我们现在这个先贴哪个呢？这个比较复杂，比较好玩，我们留在最后。这个比较简单，只需要吹风机稍微。这又是个什么东西？老会员特权卡。我们贴到一半要去干一件事情，给米老泡这个，等等，泡这个东西。做餐呢，好忙啊！行，有一点点水就可以。好，大家先泡着，然后我们继续回来贴。等会儿，米老别往那看，那得泡啊，不泡怎么吃啊？A11 A12。这样的话，这个就完美贴完了。这跟我们的那个机身啊，就一模一样。跟这个，我们可以把它先装起来试一下。索尼的这个片啊，它有一个机关，你可以把这个片拿出来。拿出来之后呢，你可以把它卡到这个电池盒上，这样它不会丢。卡住，对，它可以在这儿当一个开关，类似于你可以把它关着，对。然后呢，电池取出来。好，这样握起来就舒服多了。因为这个佩戴，你看我握只能两个手指这样子握，小拇指就没地方放。然后这样子的话，你看很舒服，不管你是横拍还是竖拍，都很完美，太爽了。而且每当我们用那个大长焦的时候，它就会让我们很烦恼，手握不住。好，这些又成了我们备用的了。然后我们再来拆开这个，看一下，这肯定是对，这回对比一下，对，这回粗细一样。我上次就是从这个发现不对的，因为我的调焦那个没有那么粗。好，这回是真的完了，真的装完了。我们只是没有装这个漏光孔而已，其他都还好。米老不要叫，外边有人说话，不要害怕，胆子这么小。可以了，剩下都是备用的了，还有一个我们扯坏的那个不用了。可以，看我们现在这个条纹啊，机身包括这个头的条纹都一样了。这个其实它看起来是黑色的，它其实不是黑色的，它上面有电路的那个反光的纹，它叫什么电路黑啊？它还有一个叫电路白，但是我不喜欢白的镜头，我只喜欢这种黑的，尽量多遮盖一些白的部分嘛。可以，我们现在开始给麋鹿弄饭饭了。麋鹿弄饭饭，等了等，着急了哈。它拌到这个摇不动为止。最近米老在减肥啊，所以吃蔬菜吃的可能会比较多一点，蔬菜狗粮要少一点。但是呢，营养绝对不会不够的，它只会感到饿。狗永远都在饿啦，很正常。我们今天就来个快速的调配，省着勺，就不一一介绍了，因为米老的这个狗粮配方，我看大家都知道的，因为他已经饿得等不住了。
再来一颗 cheese， 然后尾巴先生的小尾软骨，激动，今天是饿着了，看会不会听话，做好不准吃啊，不准吃啊，哎，不准吃，不准吃，咽口水，先咽一会儿，对，吃吧，每次让他做好再吃。